一条视频，学会旋挖钻孔灌注桩施工工艺，记得点赞收藏，以备不时之需。不管是旋挖还是长螺旋，目的就是为了引孔。旋挖成孔一般有3种方法。第一种干作业，就是不使用泥浆护壁来旋挖成孔，在粘结性较好的岩土层不出现塌孔的情况下使用，也叫做干式或者清水钻进工艺。通过底部带有活门的筒式钻头回转破碎岩土，并直接将其装入钻筒内，然后由钻机提升装置和伸缩钻板，将钻头提出孔外泄土，重复该步骤直至装孔到设计深度。第二种重孔方法，泥浆护壁悬崖重孔，就是在第一种干作业的基础之上，使用泥浆护壁来悬挖钻机重孔。因为对于松散易坍塌的地层，会有地下水分布，孔壁稳定不行，重孔后容易塌孔，必须采用静态泥浆护壁钻金工艺，向孔内投入护壁泥浆进行护壁。粘稠的泥浆在孔壁上活了一层护壁黏膜，它的工艺流程为：第一步，用 RTK 进行装岩放样；第二步，钢护筒埋设，护筒埋设时高出地面0.3到0.5米；第三步，钻机空轴中使用化学凝浆护壁，凝浆护壁起到了防止孔壁坍塌、冷却钻头的作用。第四步，成功检查清孔。当钻孔的深度达到设计标高时，对孔位、孔径、孔深、倾斜度进行检查，满足要求后进行清孔。可以采用置换泥浆清孔，装孔内的沉渣厚度小于等于50毫米。第五步，下放钢筋笼，然后再进行导管安装，灌注混凝土，要控制手臂封底的混凝土，使导管埋入混凝土深度不小于1米。之后要确保混凝土灌注连续进行，导管埋深控制在2米到6米之间，防止断桩。混凝土最终浇筑面要比桩顶设计标高高出0.8到1米左右，防止桩顶浮浆影响桩身的强度。第六步，拔出导管以及钢护筒。第三种成孔方法，全护筒护壁成孔，也叫做全护筒跟进施工。当现场一直出现塌孔缩孔、打不成孔的地图时才使用，也就是边下护筒边在护筒里取土，直至孔体标高。在工地上不再常用，因为它的成本较高。它的工艺流程跟第二种相似，但是多了一个接护土的流程。护筒下了之后，解开驱动套，分离护筒，换上钻头，钻进捞沙之后，然后继续下第二节护筒，直至设计深度。当然，为了控制成本，场地条件已允许的话，打拔机也能代替它下全护筒。打拔机的成本较低，后面的清孔灌注混凝土的工艺同第二种方